仿佛时间重回了一样。过来。会唱什么？太平歌词。好，说丫鬟四名顾客，说学逗唱，这个唱就是太平歌词。有人说唱大鼓，唱戏，唱小曲，不对，那归学。真正唱是唱太平歌词。过去丫鬟呢，后台说学逗唱，你要是不会太平歌词，你的收入会因为这个降低。后来一解放啊，把这门就去了，是吧？太好了，难为有你了，能够继承这点是吧？嗯。那你会唱吗？会唱啊。唱一段我听听。行。唱什么呀？来个鹬蚌相争吧。鹬蚌相争这段倒小是吧？哎。行，唱两句听听。先把碗拿出来。唱吧。夫人。